君，我是被丢出来的，已经算是嫁入将军府。宁儿没家了，宁儿不走。天杀的！他抱着我的腿叫我什么？能不能别赶宁儿走？我很会伺候人的，我给你端茶倒水，给你倒夜壶，给你刷公头。沈家好得很，连这么小的孩子都不放过。罢了，我顾千庭虽是将死之人，但也绝不至于让一个可怜的孩子替我陪葬。既然进了我顾家的门，磕了头便是我顾千庭的妻。只要本将还有一口气在，无人敢动你分毫。我叫沈宁，是尚书府不受宠的庶女。顾家那位杀神将军活不过今晚了，要找个新娘子去冲洗。我父亲和嫡母就这样把我推进了火坑。命还挺硬，发烧3天3夜还没断气。这样也好，沈家养了你10几年，如今是你报恩的时候了。沈宁，将军府可是高门，你一个小小庶女莫要不知足。嫁过去以后就别再回来了。那位杀神将军可是恶名远扬，此番找人冲洗，必是活不过今晚。沈千娇是我的掌上明珠，岂能去将军府守活寡？就由这个沈宁替他去了，也算死得其所。该死的小贱人，总算有机会把他彻底处理掉了。进了将军府，就乖乖跟着那死鬼将军一起下地狱吧。他们不知道，我自幼能听见周围人的心声，知道他们所有丑恶心事。这个家不要也罢。还愣着干什么？还不赶紧给我把他扔进棺材，可别误了吉时。是。不必，我自己去。如果这就是我的命，我认。尚书府从此与我再不相关。封官，送走。棺材不动了，难道已经到了？他就是传闻中吃人肉、喝人血的杀神将军顾千庭。沈家就送来这么个祭品，放开，求你！我要死在这里了吗？天杀的，老头子是不是疯了？怎么给我弄了个这么小的丫头过来？是他的心声。这细胳膊细腿的，脸还没有我半个巴掌大。我稍微用点力，这小脖子不会咔嚓一下折了吧？沈家简直是畜生，这么小的孩子都往火坑里推。滚出去！本将不需要女人，更不需要沈家派来的探子。趁我现在懒得杀人，赶紧滚！快走吧，小可怜，赶紧逃离这个吃人的将军府，
二叔那只老狐狸在屋里点的安神香里下了剧毒，我反就是个死人了。你留在这儿，今晚也得给我陪葬。原来如此。14年来，尚书府所有人都在排挤我、虐待我，可眼前这个素不相识、满身杀气的将死之人，竟然在用最凶狠的语气试图保全我的性命。夫君，我是被丢出来的，已经算是加入将军府。宁儿没家了，宁儿不走。天杀的！他抱着我的腿叫我什么？我操！他怎么还不撒手？这丫头身上怎么这么烫？隔着布料都能感觉到她在发抖。松手！本将最厌恶女人哭哭啼啼。怎么烧得这么厉害？沈家那帮畜生是把她从冰窟窿里捞出来直接塞进棺材的吗？能不能别赶宁儿走？我很会伺候人的，我给你端茶倒水，给你倒夜壶，给你刷公头。不必。沈家好得很，连这么小的孩子都不放过。罢了，我顾千庭虽是将死之人，但也绝不至于让一个可怜的孩子替我陪葬。既然进了我顾家的门，磕了头，便是我顾千庭的妻。只要本将还有一口气在，无人敢动你分毫。14年来，这是第一次有人对我说出“保护”二字。宁儿，谢夫君庇佑。吃了，管风寒的，小心死在我前头。这个人果然是刀子嘴豆腐心。夫君，我服侍你就寝吧。哎，你别！夫君这是怎么了？你我既已成夫妻，同房不是理所应当的吗？难不成夫君嫌弃宁儿？天杀的，这小丫头还未及笄，嘴里都是什么虎狼之词？她把我当什么人了？禽兽吗？本将不喜欢女人，离我远点。你睡床，我睡榻，两不相干，正好。可是我见过父亲和嫡母，要睡在一起，这才是夫妻。无需多言，本将身弱，免得你睡觉不老实，踹到我。这个将军果然是个好人呀。大少爷睡了吗？老奴来给您送药了。这可是您二婶特意去城外大佛寺为你求的保命药呢，得趁热喝，才能药到病除啊。这嬷嬷不过是仆人，怎的对将军如此无礼？喝吧，赶紧喝吧，你个残废！这碗里可是加了10倍分量的千机毒，只要这碗药下肚，不出半个时辰，你就会七窍流血，肠穿肚烂而死。到时候
这将军府的泼天富贵就全是我们二爷的了。千机毒，这个什么二爷竟然一直都在给顾千庭下毒。不行，不能让他喝。他是我的夫君，是这个世界上唯一愿意护着我的人。对不起，夫君，宁儿没扎我，宁儿不是故意的，宁儿只是想帮夫君端药。她故意的？这丫头是为了救我？这摔得可真响，这小笨蛋疼不疼？贱蹄子，你敢打翻将军的救命药，我非打死你不可！你个贱人！我的手！本将的人，什么时候轮到一条狗来教训了？将军饶命！老奴知错了，老奴这就滚！这就没事了吗？夫君，你真厉害，刚才那一下特别帅。闭嘴，去睡觉。老太君，您可要给妾身做主啊！那沈家的丫头简直是个丧门星。昨晚她不仅砸了千庭的救命药，还纵容千庭打断了嬷嬷的手，这就是要绝了我们顾家的后啊！沈家宁儿，还不滚出来领罪！哎呦，这新媳妇儿好大的架子，都什么时辰了也不来请安，还得长辈们亲自去请。老太君您瞧瞧，这哪里是来冲喜的，分明是沈家派来索命的煞星。沈宁，你可知罪？我儿为了保家卫国，武功尽废，你若是克我儿，我今日便打死你！这孩子看着比我那战死在沙场的小女儿还要小上几岁，沈家那帮畜生怎么忍心把这么小的孩子往火坑里推？可是婷儿身弱，我不能拿我儿子的命去赌啊！孩子，对不住了，为了婷儿，我只能做这个恶人。婆母息怒，那药……母亲，住手！祖母、母亲，你们恐怕误会了，药是我自己打翻的。千庭，你说真的？千庭，你糊涂啊！那可是救命的。二婶的意思是，本将连自己喝没喝药都记不清了。人也是我打的，一个刁奴竟敢对主母不敬，难道不该打？他很好，我很满意。从今往后，沈宁便是我顾千庭明媒正娶的妻，是这将军府的少夫人。谁若再敢给她半点委屈受，好了，犹如这茶盏，还愣着干什么？随我去前厅吃饭。可是还没给长辈敬茶呢。聒噪！这小丫头真是傻得冒泡，没看我都把茶杯震碎了，就是不想她受罪。要是没有我护着，不得被二房扒层皮。以后绝不能让她离开我的视线。
顾家真不愧是高门大户，一顿早膳而已，竟然这么奢华。我在尚书府只吃过残羹剩饭，哪里见过这排场？我该坐在哪里？哎呀，下人真是粗心，怎么忘了给少夫人看座了？这可怎么好？饭菜都要凉了。宁儿，过来。夫君，这么多人在，不太好吧？让你坐便坐。要命，他怎么这么软？我要搂着他吗？这腰怎么这么细，一只手都能掐过来？沈家连饭都不给他吃吗？荒唐，简直是荒唐至极！大庭广众，众目睽睽，一个心腹竟然跨坐在夫君的腿上，成何体统？这传出去，我将军府的100年清誉还要不要了？老太君息怒，宁儿不是故意的，宁儿这就下来。祖母，是孙儿拉他坐下的。宁儿年纪小，不会吃饭，而且她昨夜又发了高烧，风一吹就倒，坐椅子上容易摔着，坐孙儿腿上稳妥。夫君真是好能胡捉，这话说出来，3岁小孩子都不信。我那万年铁树一般的儿子，竟然在为了一个小丫头睁眼说瞎话！哎呦，千婷啊，你这身体本来就不好，再让这丫头压着，万一伤上加伤，可怎么好？二婶操心过头了，本将的腿虽有救急，但护住自己的妻子还绰绰有余。没有吃过这么好吃的食物，那是什么？夫君中的是千机毒，本就极热极燥，这大补汤里全是人参、鹿茸等大热之物，夫君若是喝了，无异于火上浇油，必死无疑。夫君，宁儿想吃那个，够不着。绿豆芽、百合，这种清汤寡水的东西有什么好吃的？夫君喂宁儿，宁儿也喂夫君。夫君张嘴啊！这丫头真是初生牛犊不怕虎。将军府谁人不知，婷儿最讨厌吃素，更讨厌别人碰她的餐具。夫君，你再尝尝这个。怎么回事？吃下这些东西后，体内的痛楚竟然减轻了。这丫头难道误打误撞解了我的毒？
婷儿自从受伤后，再也没见她这么听话的吃过东西了。或许，这丫头真的是婷儿的福星。哼，这小贱人到底施了什么妖法？不能再等了，必须马上动手。哎呀，看着千婷和侄媳妇儿感情这么好，二婶真是打心眼里高兴。不过千婷啊，这饭也吃得差不多了，二婶可是费了9牛2虎之力，特意从关外为你请来了一位隐士神医。这位神医可是有起死回生之能，如今人已经在偏厅候着了。老太君、大嫂，咱们赶紧让神医给千婷瞧瞧吧。这顾千婷的脉象已经是强弩之末，5脏6腑都快烂透了。正好二爷给的这包无影散，无色无味，只要混在药里喝下去，半个时辰内必死无疑。连太医院的院判都查不出死因。等这杀神一死，二爷许诺的5000两黄金，老夫今晚就能装车运出城了。5000两黄金，买顾千婷的命。神医，求求您，只要能救我儿，侯府愿意倾尽所有。夫人莫急，老夫这里有一剂祖传的续命金丹，只需化在温水中服下，半个时辰内定能逼出毒素，让将军转危为安。哎呀，大嫂，这可是千婷的造化呀，还不快让人去化药！这世上哪有什么起死回生的神药？这药多半又是二叔搞的鬼。可若我不喝，母亲怕是会直接崩溃。快趁热喝了吧。婆母，这药不能喝，它根本不是什么神医，这水里被他下了毒。你这贱蹄子胡说八道什么？神医好心救人，你竟然敢在此妖言惑众，简直就是胡闹！这丫头就是不想千婷好起来，她就是想克死千婷啊！该死的丫头，你是见不得我孙儿好吗？小丫头片子，你懂什么艺术？别耽误了我儿的救命时辰！婆母，女儿没有撒谎，那真的是毒药，喝下去夫君就没命了。谁准你们推他的？他为什么这么笃定这药有毒？难道他真的知道什么？婷儿，算娘求你了，喝下去吧。不行！你们看，这难道是救命的药吗？那是神药在以毒攻毒！你这无知的村姑，毁了千婷唯一活命的希望！反了，反了！这贱婢3番5次阻挠将军治病，居心叵测！来人，把他给我拖到院子里，大杖伺候，给我狠狠地打！只要你不死，宁儿就算被打死，也值了。别碰宁儿，放开！婷儿，婷儿！给我狠狠地打，打死这个克夫的丧门星！别打，别打了！他到底还是个孩子，不懂事儿，这是他咎由自取。好疼，真的好疼啊！
可是，比起我身上的德，我更恨自己没用，我没能救下他。那个唯一愿意给我糖吃、愿意护着我的男人，他死了，我活着又有什么意思呢？好丑，我的宁儿，谁敢动她？他没死，将军没死！死到临头还敢在这里妖言惑众，他疯了！给我打，照着脑袋打，直接把这个妖女给我打死！给我打，照着脑袋打，直接把这个妖女给我打死！他没死，太好了。谁敢动他？杀人了！杀人了！婷儿，你恢复功力了，你好了。宁儿，对不起，对不起，我醒晚了。你怎么流了这么多血？你那么怕疼的一个小丫头，他们怎么敢？他们怎么敢？宁儿不怕，我带你回去。夫君，你没事，真好。宁儿为何要打翻那碗药？我相信你们心里清楚。今日我妻沈宁若是有个三长两短，定要让你们二房这一脉鸡犬不留。婷儿，你的身体真的好了？母亲，宁儿砸了毒药，救了儿子的命，也是她这几日为儿子吃下相克之物，阴差阳错压制了千机毒的毒性，才让儿子有了站起来的力气。可是母亲，您刚才却差点亲手打死了您儿子的救命恩人。我糊涂，婷儿，母亲知道错了，母亲这就去请太医。那好，母亲，儿子等着看您如何做婆母。回禀将军，夫人是皮外伤，内服药要吃，更重要的是金疮药，每日3次，一定要涂。知道了，谢过李太医。宁儿，忍着点儿，我得给你上药。这么嫩的皮肉，怎么受得住毒打？老子真该把那家丁碎尸万段，再把这侯府也给拆了。风吹过旧时航母，青石板上太平山。谁家灯火阑珊？疼，夫君，不要吐了。宁儿乖，再忍忍，马上就好。她好小，好软，这是我的小丫头，我的妻子，这辈子谁也别想再把她从我身边夺走。睡吧，宁儿，我在，谁也动不了你。夫君，你怎么在床上？怎么，醒了不认人了？不是昨晚搂着我喊夫君了？我有吗？有人来了，我去开门。
宁儿，太医已经亲验过了，就是你的食疗帮助我儿压制了毒性，我差点亲手杀了我儿，还打死了我儿的救命恩人啊！宁儿，好孩子，娘知错了，娘以后把你当亲闺女疼，谁敢再动你，娘先跟他拼命。进来吧，这些都是给宁儿压惊的。宁儿，你想要什么，尽管跟娘说。老爷，听里面传出的信儿，那死丫头不仅没死，还误打误撞救了那杀神将军，如今可是侯府的功臣了。哼，算他命大。既然他现在坐稳了将军夫人的位置，就该知道反哺娘家。一会儿见着他，你把态度放软些。我那户部侍郎的缺，还有你弟弟买官的银子，全指望他今天吐出来。两位请回吧，我们将军和少夫人不见客。放肆！你一个下贱的奴才，也敢拦当朝尚书的驾？里面那位少夫人是从我肚皮里爬出来的亲闺女，我们做父母的来看看自己女儿天经地义，还不快开中门迎接！哎呦，我的心肝肉啊，宁儿啊，你可让母亲好生挂念，生怕你在侯府受了委屈啊！夫君，拿开你的脏手！这死丫头真是走了狗屎运，看她这身打扮，侯府定是赏了不少好东西。一会儿先哭穷，让她拿5万两银子出来，若是她敢不给，我就在这大门口闹，看她还要不要脸。一个赔钱货罢了，既然有了利用价值，就得榨干他最后一滴血。顾千庭如今重展兵权，我必须借着这层关系，在朝堂上更进一步。原本以为我对他们彻底死心了，可是亲耳听到他们的龌龊想法，仍然感到恶心。这老妖婆和这老匹夫，到底对宁儿做了什么？她为什么会怕成这样？我的女人，老子连一句重话都舍不得说。你们算什么东西，也敢来吓她？贤婿啊，既然你身体大好，那咱们两家是不是也该走动走动？宁儿年纪小，不懂事，如今你既已掌权，是不是该帮扶帮扶岳家？本官在户部。你干什么啊？沈大人，看清楚这上面的字，白纸黑字，按了手印。沈宁踏入我将军府的那一刻起，是死是活，皆与你沈家再无半点瓜葛。来我侯府要饭，你沈家也配？你敬酒不吃吃罚酒，既然你们不给我留活路，那大家就鱼死网破。我倒要看看你一个刚过门的心腹，背不背得起这不孝的千古骂名。哼，没天理了！大家快来看啊！亲生女儿当了将军夫人就翻脸不认人了。我10月怀胎生下你，含辛茹苦将你养大，如今你飞上枝头变凤凰，竟然伙同外人殴打生父，辱骂亲母啊！大家都来评评理啊！这将军府的人欺负我老婆子，我不活了！这少夫人怎么能这样，连亲生父母都不认了？就是啊，百善孝为先，再怎么说也是生养之恩。这将军府的门风也太霸道了，真是个白眼狼！这种不孝的女人就该被休回娘家，进猪笼。骂吧，用力骂，唾沫星子淹死这小贱人！看他今日若是不拿出10万两银子平息民愤，以后还怎么在京城贵妇圈里立足？这群无知的蠢货，他们知道什么？他们竟然敢这么骂我的宁儿！老子要把这些人的舌头一条一条全部拔下来！老子要把沈家这俩老畜生千刀万剐！夫君，杀他们，脏了你的手，宁儿自己的孽缘，宁儿自己斩。母亲说，您对我含辛茹苦，生养之恩大于天。好，那宁儿今日就当着全京城百姓的面，好好细数一下母亲的恩情。建安9年冬月大雪，我9岁，只
只因我饿极了，偷吃了妹妹剩下的一块冷糕，母亲便罚我在结冰的青石板上跪了整整3个时辰。我的膝盖被冰水冻得血肉模糊，最后是和裤子连着皮肉一起撕下来的。母亲，这算不算恩情？他怎么记得这么清楚？连我当时罚他跪的具体时辰都分毫不差。建安11年夏，我11岁。我发了3天3夜的高烧，母亲不准任何人给我请大夫，反而命婆子将发馊的泔水强行灌进我的嘴里，说这叫去火。建安14年，也就是3月前，你们为了保住你们的宝贝嫡女，强行给我灌下软筋散，将我像死狗一样塞进一口黑棺材里。你们让我活着给将军陪葬，这就是你们所谓的生养之恩，这就是你们沈家的大义吗？活人塞进棺材冲洗，这还是人干的事儿吗？虎毒还不食子呢！这沈尚书表面道貌岸然，背地里竟然是个畜生！一派胡言！你这逆女，竟然为了推脱赡养之责，编造出这等弥天大谎来污蔑生父！老夫今日非打死你这个孽种不可！今日削的是你的玉棺，你若再敢踏进这条街半步，再敢对我夫人有半分不敬，下次削的就是你们的项上人头！滚！老爷，我们走吧。走走走。婆母是不是怪我在大门口闹事，丢了侯府的脸面？打开！好孩子，受委屈了。沈家不疼你，我们顾家疼。这些是娘给你的一点私房零花钱，以后谁要是再敢看不起你，你就拿金元宝砸死他。可恶，被母亲抢先了。老子昨天命人去南阳高价收购的极品血烟和金丝软甲怎么还没送来？这显得我很没用啊！大伯母，您对嫂嫂可真是大方。只是嫂嫂从小在乡下庄子里长大，连大字都不识几个。您把这么贵重的产业和管家钥匙交给她，就不怕她连账本都看不懂，把咱们侯府的家底都败光了吗？嫂嫂莫怪莹莹多嘴，咱们将军府可是百年勋贵，这钟馗之权可不是光凭长辈宠爱就能接得住的。若是闹出什么亏空的笑话，丢的可是整个侯府的脸面。他说的对，我连字都认不全，我怎么配得上这侯府主母的位置？怎么配得上他？我顾千庭的妻子，不需要什么都会。我媳妇不会，本将亲自手把手的教。什么时候轮得到你一个还未出阁的黄毛丫头在这里指手画脚？滚回你的二房去！哼，走，夫君带你去书房。宁儿，来坐。宁儿，夫君叫你看账。要命！他怎么这么香？比西域进贡的迷情香还要命。这小手怎么跟没有骨子似的？
软绵绵的，老子稍微用点力都把它捏碎了。算什么狗屁账？老子现在根本看不清这账本上写的是什么，老只想把它按在这书桌上，狠狠地亲上一口。呀，夫君，宁儿好像算错了一个数。小丫头，故意逗我是吧？这厚厚的一堆账本里，可是藏着我爹在城外那3个最大田庄里做的假账。就凭沈宁这个乡巴佬，就算是看瞎了眼，也绝对看不出那10万两白银的亏空。10万两白银的亏空，哪怕是侯府，也足以伤筋动骨。夫君，别闹了，你看这里，这城外东郊的3个田庄。表面上每年的进项都在稳步增长，可是这底下的耗损和修缮费用却高得离谱，而且这几笔最大的支出，全部都集中在每年的秋收之后，名目极其模糊。这绝对是有人在做假账，中饱私囊。好大的胆子，竟然敢在老子的眼皮子底下挖侯府的墙角！来人，去把东郊田庄的3个庄头给本将立刻绑回来！老太君，沈宁长家已1月有余，他小小年纪也不知能不能做得起这差事。保险起见啊，这月的家族查账大会，我把宗族长辈们都请来了。宁儿这扮猪吃虎的小模样，真是可爱的要命。老子倒要看看二叔这只老狐狸，今日怎么把自己的狐狸尾巴给露出来。母亲，各位族叔，今年实在是个灾年啊！东郊那3个最大的田庄，先是遭遇了100年不遇的旱灾，秋收时又闹了蝗灾。儿子为了安抚灾民，不得不自掏腰包，动用了侯府的库银去赈灾呀。二爷果然是宅心仁厚，有大家风范。是啊，老太君，我们二爷为了侯府可是操碎了心，可不像某些人仗着将军的宠爱，大字不识一个，就敢妄图染指侯府的钟馗大权。今日这复杂的账目，他怕是连看都看不懂吧？黄毛丫头也敢跟我斗？那10万两白银早就被我换成金条，偷偷转移到了城外10里坡的废弃秦皇教地下密室里。至于那3个知道内情的庄头，也被我派死士暗中关押在城隍庙后院的枯井里。等过了今日的风头，我就把他们全部灭口，死无对证。是吗，二叔？二叔说今年是大灾之年，颗粒无收，那为何这账本上用来购买收割镰刀和麻袋的耗损费用，比去年丰收时还要多出整整3倍？那是给明年提前备下的。提前备下？好，那这笔高达5万两白银的修缮水渠费用又是怎么回事？东郊那3个田庄，宁儿虽然没去过，但也知道那里地势平坦，根本没有大型水渠。这5万两白银到底是修了水渠，还是修进了二叔您自己的私库？老二，这是怎么回事？您别听这丫头血口喷人，她根本不识字，她是在污蔑儿子啊！证据呢？你说我贪墨，拿出证据来。没有证据，你就是以下犯上，构陷长辈。二叔要证据，好，侄儿给你。走。启禀将军，少夫人，属下按照您的吩咐，突袭城外10里坡城隍庙，
不仅在后院枯井里抓获了这3个企图潜逃的庄头，更在地下密室中搜出了被转移的10万两白银，以及这本记录着二爷贪墨明细的真账本。人证物证俱在，请将军定夺。这，我明明藏好了，他们是怎么发现的？你这个吃里扒外的畜生，你竟然敢挖侯府的根基！来人，褫夺老二在族中的一切职务，将二房一脉即刻禁足，听候发落。母亲，这肯定有隐情，您听我们解释。祖母，不要！夫人今日真是让为父刮目相看。我们走吧。夫君，婷儿，老太君，夫人，食疗虽有用，但不治根本。将军这是又毒发了呀！如今毒气已经封锁了将军的心脉，若再不想办法平息毒气，将军怕是撑不过今晚。李太医，难道就没有别的办法了吗？有一个极其险峻的古方，须得至亲至爱之人的心头血为药引，服以极寒之药，或许能以毒攻毒，强行压制这股毒火。但这取血之人极易失血过多而亡，且必须心甘情愿、血中带情，方能见效。用我的，我是他亲娘，只要能救晴儿，要我这条老命又何妨？夫人，不可，夫人。玉清，你冷静点儿。用我的。傻丫头，你也是条命，这怎么行？宁儿，那可是心头血。李太医，快护住我家宁儿。夫君，你吃药吧，宁儿不要你有事。喝不下药，这可怎么办是好？傻丫头，你竟然用自己的血救我！这辈子，我顾千庭若负你，便叫我万箭穿心，永世不得超生。夫君，你醒了。我醒了。将军府的人都守在主屋门口，这后窗正是死角。二爷吩咐了，今晚这火油必须泼满整个主院。等火一起，就算顾千庭是战神转世，也得和那个小贱人一起，在这主屋里烧成一对焦炭。夫君，有人要放火。找死！别怕，有我在。阎王爷也带不走你。宁儿，你怎么样？夫君，宁儿没事。怕吗？有夫君在，宁儿不怕。将军，抓到一个纵火的活口！留活口，本将要一根一根的敲碎他的骨头，让他知道动我夫人的下场。二爷，大事已成。二爷，宁儿。
夫君，此事有二叔作祟不假，但火油是沈家尚书府运进来的，我的好父亲、好嫡母，他们要烧死我。老爷，算算时辰，侯府那边应该已经烧起来了吧？那火油可是我花重金买来的极品，遇水不灭。那小贱人和那残废将军，此刻怕是已经烧成一堆焦炭了。那丫头既然不肯为我所用，留着也是个祸害。等顾千庭一死，咱们就立刻去二房那边表忠心。这户部尚书的位子，老夫算是坐稳了。没错。什么人？顾将军，你这是干什么？老夫可是当朝尚书，你竟敢私闯民宅，这是造反啊！闭嘴！宁儿，出来吧。沈宁，你这是做什么？我可是你母亲。母亲？你竟还敢自称我的母亲？好啊，那咱们现在就把这14年来的账连本带利彻底的算清楚。宁儿，为父是一时糊涂，可天底下哪有完美的父母？你难道要眼睁睁看着沈家满门抄斩吗？父母？9岁那年大雪，你给弟弟庆生，却罚我在冰水里跪了1夜。那时你在哪儿？11岁我发高烧，嫡母克扣药材，还逼我喝馊水。你又在哪？你现在心里想的是火烧将军府的事，只要咬死不认，我就拿不到证据，办不了你，对吗？你怎么知道我想什么？我不仅知道，而且知道的远比你想象的多。你和将军府二叔勾结的账本，还有我生母的嫁妆，都置于一间密室中。你猜猜我能不能找到？谋害一品诰命夫人，私通内贼，贪污受贿。沈大人，这些罪名足够你全家死个来回了。完了，全完了。沈宁，你这个丧门星，你不得好死！带走，别让他脏了夫人的耳朵。小丫头刚才装得那么凶，其实心里疼坏了吧？宁儿，以后有我在，没人能再欺负你。夫君，我没家了。胡说！将军府就是你一辈子的家。
宁儿，皇上见我康复，大喜，已经下旨恢复我的兵权。上来。夫君去哪儿？带你去看看你夫君的地盘。驾！继续。末将参见将军。将军，军营重地，全是一帮糙爷子。您带个娇滴滴的少夫人来，怕是会软了咱们将士手里的刀啊！赵虎，你敢对本将的夫人不敬？夫君息怒，将军们也是为了军纪着想。哼！顾千庭这杀神竟然真的没死，身体还恢复了。不行，我必须尽快把怀里的京城布防图传给北狄的接头人。这位将军，你怀里藏着的那封信是写给谁的呀？夫人说什么？末将听不懂。是听不懂，还是急着把布防图送给北狄人？都别过来！谁敢动，我立刻杀了他！退后！顾千庭，让你的人全部退后，否则我拉他陪葬。这营中竟藏了奸细！三息俯身。宁儿，别怕，信我。这娘们太镇定了，我得把她往后拽，推到马厩那边去。宁儿，宁儿，夫君，我没事。末将赵虎参见少夫人，夫人临危不乱，智勇双全，末将心服口服。参见少夫人。宁儿，你真是我的福星，竟然一举揪出营内叛徒，还查出他是受二叔指使，就连我当年重伤都是拜他们所赐，人证物证俱全，这下可以彻底扳倒二叔。你啊，将士们贪酒，你怎么也跟着喝这么多？夫君，你今天射箭的样子真好看，宁儿想好好看看。宁儿，别乱动。不嘛，夫君，你怎么有2个鼻子呀？这丫头到底知不知道自己在干什么？真当我是柳下惠吗？夫君，你是不是想亲我？将军，夫人，不好了！二爷查出府中有妖孽作祟，请了大师在府内捉妖呢，请您移步去看看吧。二叔动作倒是快得很，我刚拿到证据，他就跳出来发难。也好，今晚就看看谁才是真正的妖孽。老太君，你看，这妖女回来了！妖气冲天，此女乃极阴之体的妖孽，
专吸男子精气，侯爷屡次病危，皆因这妖女克夫。若不将她活活烧死，侯府必将大祸临头。哪来的神棍胡言乱语？活腻了！想烧死我，那就看看今晚烧的是谁。太上老君，急急如律令，燃！老太君，您看，这就是妖孽作祟的铁证啊！为了侯府百年基业，必须将这妖女绑上火刑架，当众烧死。哼，我看谁敢！这宁儿是个好孩子，怎么可能？母亲，您可不能心软啊！一介女流和咱们侯府基业孰轻孰重？你放屁！哪来的妖道胡诌？谁敢动我儿媳妇，先从老娘的尸体上踏过去！娘亲，别脏了你的手，宁儿自有办法。这小丫头还敢主动送上门来，只要把这包藏了磷粉的符纸贴在她身上，她立刻就会自燃。到时候二爷答应我的5000两黄金就到手了，下半辈子吃香的喝辣的。妖孽，还不快快显出原形！烧死他！哎呦！道长，既然喜欢玩火，不如自己先尝尝被超度的滋味吧。啊！救命！救命啊！道长，这可是你自己招来的神火，感觉如何？我全说，没有妖孽，都是假的，是二爷给了我5000两黄金，让我演这场戏，好名正言顺烧死少夫人。顾元德，你还有什么好说的？都是这个贱人，自从他进了门，我就没顺心过。去死吧！宁儿，快躲开！啊！我的手！二叔，当年落马坡，是你扣押了我的粮草，还让人在我的饮食里下了蛊毒。这笔账，本将今日便同你算个清楚。通敌叛国，谋害亲侄，桩桩件件，铁证如山。老太君，造孽呀！我顾家世代忠良，怎生出你这等畜生？开祠堂，划去2房一脉族谱，立刻扭送大理寺。老太君开恩啊！我们妇道人家什么都不知道啊！大伯母、嫂嫂，求求你们饶了我吧！不要啊！饶了我们吧！不要啊！饶了我们吧！夫君，今天刀光剑影的，你刚康复不久，累不累？宁儿的手好软，我的身体已经大好，是不是该圆房了？不行，他离结节还有2个月，我顾千庭岂能做那等禽兽不如之事？忍住，必须忍住。夫君，力道还可以吗？宁儿别按了，马上就是你的生辰，沈家无人疼你，我侯府来疼。夫君给你个盛大的吉吉礼，可好？老太君，老家发了100年不遇的大水，田地房屋全毁了。婉清如今举目无亲，哪怕在侯府做个粗使丫鬟，也求老太君赏口饭吃。唉，也是个苦命的孩子。罢了，侯府家大业大，不差你这一口饭，以后就留在府里做个表小姐吧。是，婉清谢过老太君。
家破人亡，寄人篱下，他这般无助，和我刚进尚书府一模一样，也是个可怜人。以后我得多照顾照顾这个漂亮表妹。祖母、母亲，天哪，这残废竟然全好了，竟然这般英武挺拔，气度不凡。搞什么？眼泪都还没干呢，就开始惦记上我夫君了？还以为是个同病相怜的小可怜，原来是只披着羊皮的白眼狼，把我的同情心还给我。宁儿，躲那么远做什么？过来。夫君。宁儿，到处找不到你，原来你在这儿。手怎么用这么凉？穿少了。夫君，你下朝啦？母亲说有客人来，让我一起过来见客。千婷，正好你来了。这位是你的远方表妹苏婉清，以后就住在咱们府里。你这个做哥哥的，多多照拂些。沈宁这个上不得台面的村姑，凭什么霸占她？这侯府的泼天富贵，还有这将军夫人的位置，必须是我的。婉清见过表哥，表哥在外征战辛苦了。嫂嫂出身尚书府庶女，自幼没受过什么教导，怕是不太懂侯府的规矩。以后婉清定会留在表哥身边，好好帮衬嫂嫂的。这女人身上抹了多少劣质水粉，骚得快熏死老子了。还是我家宁儿身上自带的奶香味好闻。夫君，表妹怎得如此说？是不是宁儿又给你丢人了？没有，少听外人胡说。你滚远点，本将的夫人是这侯府唯一的女主人，什么时候轮到你来教规矩？呀，表妹，这深秋寒露的，你怎么衣衫都没穿好呀？夫君，莫不是表妹老家遭灾，连件蔽体的衣服都没了？咱们侯府可不能亏待了亲戚。来人，去库房找2件最厚实的粗布大棉袄，给表妹裹上，可千别让她冻出病来。过了病气给夫君。嫂嫂你，我这是苏锦。没听到夫人的话吗？穿得这般伤风败俗，平白脏了本将的眼。宁儿，这里脂粉味太重，熏人，我们回房。顾千婷，你逃不出我的手掌心。沈宁，咱们走着瞧。哎呀，表哥救我！表哥，花园里有马蜂，吓到人家了，才不小心冲撞表哥。都怪婉清没用，脚踝好痛，像是骨头断了。能不能烦请表哥抱我回房？只要表哥弯腰抱我，我就顺势扯开领口，紧紧贴着他的胸膛。到时候软玉温香在怀，看他怎么把持得住。想让我夫君抱你，做梦！天哪，表妹怎么摔得这么重？夫君，大夫千叮咛万嘱咐，说夫君大病初愈，千万不能负重劳累，万一抱表妹闪了腰，旧病复发，宁儿会心疼死的。宁儿这是在吃醋，她满心满眼都在心疼我，我媳妇真好。夫人说的对，本将的身体娇贵，只抱夫人一人。嫂嫂，如烟真的走不动了。表妹别怕，嫂嫂定会让人稳稳当当的送你回去，绝不让你的脚落地。来人，表妹断了腿，不能乱动，快去找2个粗壮的婆子，拿根绑猪用的粗扁担和麻绳来。什么扁担？没听到夫人的话吗？表小姐断了腿，
给本将把他牢牢绑在扁担上，抬回西厢房。没有本将的命令，不准请大夫，让他在屋里好好养骨头。放开我，表哥，嫂子，如烟不要被这样抬回去，放我下来。我的宁儿怎么这么聪明？夫君风情万种，我要是再不聪明点儿，岂不是要被人顶替了去？你休想！好，现在就回房，本将迫不及待想看看宁儿怎么做一个好夫人。沈宁，你别得意的太早，你不过是个不受宠的庶女，凭什么霸占表哥？这侯府主母的位置迟早是我的。嫂嫂，不要推我，婉清知错了，求嫂嫂饶命啊！婉清，快下水救人！老太君，大伯母，婉清只是想给嫂嫂赔罪，嫂嫂却嫌我碍眼，硬生生将我推下水啊！嫂嫂这是想要我的命啊！沈宁，你太让祖母失望了，你怎能如此狠毒？沈宁，跟我斗你还嫩了点儿，看老太君这次怎么收拾你！只要熬过今晚，等我老家那个要封口费的穷酸书生被我雇的杀手在城外十里亭灭了口，我那未婚先孕滑胎的丑事就再无人知晓了。这侯府终究是我的天下。好一出苦肉计！既然你想玩，那我就陪你玩把大的。祖母明鉴，宁儿若真想推他，他落水的位置绝不会是离岸边只有半尺的浅滩。宁儿会直接把他踹进池塘最深处，让他连呼救的机会都没有。你狡辩！我害你，你就是想害死我！表妹，你这落水落得也太巧了，偏偏等祖母走近了才喊救命。怎么，你肚子里的那个孽种没保住，现在连脑子也进水了吗？十里亭的杀手能洗清你身上的脏水吗？你怎么知道？祖母，宁儿心善，怎会推人下水？可莫要冤枉了您的孙媳妇！你这贱人，信不信本将现在就劈了你？夫君，别脏了你的手。祖母，既然表妹口口声声说是我推的，为了侯府安宁，宁儿愿去祠堂闭门思过，只盼表妹今晚能睡个安稳觉。宁儿这是要将计就计，引蛇出洞。好，夫君配合你。宁儿乖，再吃一口。祠堂阴冷，真是委屈你了。敢让我媳妇儿受这种委屈，老子明天就把苏婉清那个贱人千刀万剐，剁碎了喂狗。夫君，宁儿一点都不委屈。宁儿，你要是再喊声夫君，那夫君可不敢保证在这祠堂里会做出什么事来。你敢？列祖列宗都看着呢。我们还是说正事吧。我探听到一个大秘密。什么秘密？表妹在老家与一个穷酸书生有染，甚至还滑过胎。她怕事情败露，雇了杀手，今晚就要在城外十里亭将那书生灭口。哼，好一个冰清玉洁、楚楚可怜的表妹。安一，带几个得力的，即刻出城前往十里亭，把那个书生和杀手给本将活着带回来。若有反抗，直接打断手脚。属下遵命。沈宁被关在祠堂，那个穷酸书生肯定也死透了。今日我就求老太君做主，以擅妒谋害之罪，彻底废了沈宁的正妻之位。这侯府终究是我的了。
不出来了。安一，把东西呈上来。你好好看看，这是什么？将军饶命！是苏婉清，是他勾引小人，怀了孽种又偷偷打掉。他怕小人来京城要钱，事情败露，竟雇凶要杀小人灭口啊！将军明鉴啊！不知廉耻的畜生，你竟敢蒙骗老身！祖母，表妹怎么能这样欺骗祖母的感情呢？还故意落水冤枉我，真是太让人伤心了。敢算计本将的夫人，还敢脏了侯府的地盘！来人，把这荡妇剥去华服，发卖去京城最下等的暗娼馆，永世不得赎身！不，表哥饶命啊！老太君救我！这府里太晦气，熏着我的宁儿了。走，夫君带你上街，把全京城最好的首饰都买给你。夫君对宁儿最好了。快看，这不是顾将军吗？没想到杀神将军还会陪他那个小媳妇儿逛街。去，把那一架子全买下。夫君，我吃不完的。吃不完就拿着玩。沈家那群畜生，以前定是连根糖葫芦都舍不得给宁儿买，本将要让他把缺失的田连本带利补回来。夫人，夫君也吃，可甜了。再陪我往前走走，好不好？掌柜，这层楼的头面首饰全包起来，送到侯府。好嘞，将军对夫人真是宠冠精华，小人立刻吩咐下去，给将军夫人送到侯府去。夫君，这太破费了，我就一个脑袋，哪里带得了这么多？本将的银子就是给夫人挥霍的，不花留着发霉吗？这簪子成色还是差了点儿，明日就把江南最好的玉雕大师绑进府里，专门给他打首饰，要好的，要贵的。夫君戴着也好看。胡闹！本将堂堂7尺男儿，戴什么簪子？宁儿亲手给我戴的，明日上朝，本将也要戴着。将军，可算找到您了，出大事了，府里来人了，是长公主殿下。千庭哥哥，你这病一好，怎么什么阿猫阿狗都留在身边？这种乡野村妇，哪里配得上你堂堂摄政王哦不，大将军的威名？本宫已经求了皇兄，赐我给你做平妻，只要你点个头，这侯府主母的位子，本宫便勉为其难的做了。殿下，殿下请自重，臣此生只有沈宁一妻，绝不纳妾，更不需要什么平妻。千庭哥哥，你会后悔的。好你个沈宁，敢跟本宫抢男人，过几天就是你的及笄礼，本宫要在那一天让你身败名裂，被休出侯府。到时候，本宫要让你像条狗一样跪在我脚下求饶。想砸我的场子，长公主，那咱们就走着瞧，看看最后身败名裂的到底是谁。日后就是夫人及笄礼，
都仔细着些。婆母，如此排场，未免太铺张浪费，宁儿怎么担得起？有何担不起？你可是我将军府的未来主母，婷儿为了给你撑腰，包下了京城最大的醉仙楼，母亲自是不能输给她去。我亲自请了德高望重的太傅夫人来做你的正宾。你瞧瞧，全京城的贵妇千金，哪个比得上你？我的宁儿就该拥有最好的。母亲，谢谢你们。宁儿真美，宁儿，等你及笄了，我们就是真正的夫妻了。我等这一天，等得快要发疯了。把这个下在沈凝及笄里的酒水里。殿下，这可是西域秘药神仙散，无色无味，只要他喝下一口，就会在众目睽睽之下欲火焚身，发疯脱衣。本宫倒要看看，到时候他还有什么脸面做侯府的主母。乖乖，这排场比当年公主及笄还要隆重3分，谁说不是呢？顾将军这是要把这小夫人宠上天啊！母亲，您看今日这排场，婷儿可是费了大心思了。这丫头是个有福气的，我顾家认她。我的宁儿，今日真美，全天下的人都该看看我顾千庭的夫人是何等的风华绝代。命月吉日，使家元福，弃而幼志，顺而成德，受凯为旗，戒而景福。你这孩子，刚进府时瘦得跟只小猫似的，如今总算养好了。14年了，我终于有家了。母亲，请让儿子来。将军亲自为夫人加阶，这可是闻所未闻的殊荣啊！这是把夫人捧在心尖里宠啊！好，你来。夫君，这么多人看着呢。这有什么？尽管让他们看。宁儿，从今往后，你便是我顾千庭名正言顺的妻。这世上再无人敢欺你，再无人敢辱你。大喜的日子，哭什么？走，该去叩谢长辈了。夫君陪你。宁儿谢祖母接纳之恩。好孩子，起来。以前是祖母糊涂，让你受委屈了。这镯子是顾家传家之物，今日祖母将它托付给你。从今往后，你就是我顾家嫡亲的孙女儿。谁若再敢欺负你，祖母第一个不答应。宁儿谢过祖母。这孩子终于苦尽甘来了。长公主殿下驾到！诸位好等，本宫来晚了。宁儿妹妹今日及笄，本宫特为向皇兄求了这壶西域贡酒，来为你贺喜。妹妹，御赐之物，你不会不给本宫这个面子吧？完了，这酒里的神仙散发作极快，只要少夫人喝下一口，就会立刻发狂脱衣，在大庭广众之下沦为娼妇。妹妹，
请吧。沈宁，你放肆！你竟敢用酒泼本宫！热，本宫好热！快来，快来人，伺候本宫！宁儿，别看，脏了眼睛。这长公主真是自作孽不可忘，敢算计我的宁儿，这就是下场。皇上驾到！千庭啊，朕微服出巡，特来讨杯喜酒。荒唐，简直是皇室之耻！来个人，告诉朕，这是怎么一回事？启奏皇上，长公主殿下是中了西域秘药神仙散，此药发作极快，令人丧失理智。皇兄，是沈宁，是这个贱人把酒泼在陈妹身上，他想害陈妹身败名裂，求皇兄为陈妹做主啊！沈氏，你竟敢暗害公主，坏我皇家清誉！来人，将沈宁打入天牢，择日问斩！拿下！皇上，三思呀！皇上，臣当年为国拼杀，武功尽废，是沈宁在鬼门关前救了臣的命。今日若有人要动臣的妻子，就请先收回这虎符，踏过臣的尸体。千庭，你竟然为了个女子威胁朕！夫君他竟然为了我挑衅皇权，这可如何使得？不行，必须尽快想出破局之法。民女沈宁拜见皇上。皇上，夫君并非威胁圣驾，而是为保全皇家威严。民女出身微贱，嫁入将军府以来从不出府，如何能得到西域毒药？皇上乃是明君，恳请皇上明察，还民女清白，还将军公道，更还陛下一个圣明无过。临危不乱，无惧皇权，我的宁儿真的是长大了。顾千庭在军中威望颇高，若今日强动沈宁，这京城怕是要变天。长公主失德，即日起禁足公主府，无旨不得出。都别跪着了，起来吧。皇上，今日圣驾在此，微臣想斗胆请您做个见证。哦，见证何事？诸位，今日我顾千庭在此，当着满朝文武、京城权贵的面，立下誓言：我顾千庭此生只有沈宁一个妻子，绝不休妻，绝不纳妾。夫君，恭喜啊，恭喜啊！谢谢。什么时候喝喜酒啊？夫君，谢谢你。宁儿，今日既祭礼已成，你愿意成为我的妻子吗？宁儿，看着我。
扣子怎么解？它怎么在抖？是不是被我吓到了？宁儿，你笑什么？夫君，你是不是不知道怎么解扣子？他怎么知道的？胡说，本将什么不会？宁儿，从今往后，你就是我顾千庭的命，我愿用我余生所有，换你一世无忧。醒了？疼不疼？夫人昨晚可不是这么害羞的。将军，急报！说，3年前，您在落马坡兵败中毒的线索找到了。当年那个离奇失踪的粮草官，刚刚被人发现在京郊的黑市现身。3年前那场几乎让我丧命的阴谋，终于露出狐狸尾巴了。夫君，你这就要去黑市？嗯。说，3年前落马坡，是谁让你扣押军粮？又是谁在我的饮食中下毒？要杀便杀！我再问你最后一次，罪将无话可说。本将有100种方法让你求死不能，你想试试吗？顾千庭，别逼我了，我不能说呀。兵部尚书那个老狐狸抓了我全家老小，我若开口，他们今晚全得死在城南那口枯井里。竟然牵扯到当朝兵部尚书，城南枯井里的妻儿，我夫君能救。你怎么知道？救救他们！我说幕后主使是兵部尚书，是他。是。有人在灭口。顾将军身体康复，重掌兵权，实乃我大兴之幸。老臣敬将军一杯。顾千庭，算你命大，落马坡的毒没毒死你，黑市的口信也没留住。不过没关系，今晚这宫宴就是你夫妻2人的断头台。宁儿，尝尝这个，味道算鲜甜。夫君，大家都看着呢。看就看，谁敢多嘴，本将割了他的舌头。这宫里的御膳真难吃，还没我家宁儿亲手煮的一碗清粥有滋味。那老狐狸笑得真恶心，等我抓到确凿证据，第一个剁了他的狗头。皇上，臣有本奏，如今北疆有马匪作乱，烧杀抢掠，边民苦不堪言。顾将军神勇干事，如今身体大好，不如请将军亲自率领500亲兵前去剿匪，定能扬我国威，震慑宵小。只要他敢接旨，我
我在黑风峡埋伏的3000死徒，就能让他尸骨无存。顾千庭，这次我看你还怎么活着回来？这兵部尚书分明是不想让夫君活着回来。千庭，你意下如何？皇上明鉴，杀鸡焉用牛刀？我家将军的威名是用来震慑北敌敌国主力的。若区区几个马匪都要劳动摄政王大驾，岂不是让天下人耻笑我大清朝朝中无人？尚书大人，听闻令公子如今正在兵部任职，年轻有为，这剿灭马匪正是建功立业的大好机会，不如让尚书公子前去，既能彰显尚书大人教子有方，又能为国尽忠，岂不两全其美？沈氏言之有理，区马匪何须千庭亲自出马？尚书，就依沈氏所言，命你家大公子率军出征，剿灭马匪。皇上，犬子才疏学浅。怎么，尚书大人觉得自己的儿子不配为朕分忧？臣遵旨。我顾千庭的媳妇就是厉害。好一个伶牙俐齿的沈宁，竟敢坏我大事！大人，大公子从未上过战场，这剿匪……既然顾千庭不出京，那就让他们的军营乱上一乱。将军，救救弟兄们吧！兵部尚书那老贼联合户部，以国库空虚为由，断了咱们3万铁血军的粮饷。什么？马上就要入冬了，将士们连御寒的冬衣都没有，肚子也填不饱，营中已经隐隐有夜变的迹象了。好一个兵部尚书，暗杀不成，竟拿3万将士的性命来逼我！开库房，把侯府所有的现银和值钱的物件全拿去换粮草。是。行军打仗怎么可以缺粮草？兵部尚书这是把夫君往绝路逼。侯府家底虽然丰厚，但要养活3万大军过冬，无异于杯水池潭，得想想别的法子。聚宝钱庄，沈万金。夫君，我找到了。这京城首富沈万金的手里囤积了足以供大军吃3年的粮草，说是能请他帮忙。宁儿，没用的。沈万金此人脾气极其古怪，而且非常厌恶当兵的。他曾放过狠话，宁可把粮草烧了，也绝不卖给军营1粒米。那我有办法。脾气再古怪的人，心里也一定有软肋。夫君，备车，我要亲自去会会这位首富大人。走走走，我家老爷说了，不见客。哼，特别是你们这些跟军营沾边的人，我家老爷更是1粒米都不会卖。没事。当兵的全都是一群草菅人命的畜生。当年我唯一的儿子，就是被强征入伍，死在了落马坡的战场上，连个尸骨都没找到啊！我恨透了你们这些高高在上的将军。落马坡，那正是3年前夫君兵败、身中剧毒的地方。大胆！你这小女子要做什么？放肆！谁让你们进来的？给我打出去！沈老爷，如果我能告诉你，你儿子当年在落马坡是怎么死的，你愿不愿意把粮草卖给我们？黄口小儿，竟敢拿我儿的死来消遣老夫！来人，乱棍打出去！落马坡向东10里，有一棵被雷劈过的歪脖子树，树下埋着一个染血的荷包。
里面有一封没来得及寄出的家书。爹，娘，儿子不孝，敌军凶猛，将军已身中剧毒，儿子必须去引开追兵，永生来世，再报答二老养育之恩。我儿啊，他们都说你是当了逃兵被乱箭射死的，原来你是为了掩护将军撤退。原来，当年那个孤身引开3000北夺铁骑的新兵，是你的儿子。沈老爷，令郎是顶天立地的英雄，是我顾千庭欠你们沈家一条命。你就是顾千庭？将军快起！老夫这万贯家财，以后就是您的军费。我要让那些害死我儿子的畜生血债血偿。夫君，你一定要平安回来。宁儿，这次押运粮草事关重大，兵部尚书那老贼定会狗急跳墙。你乖乖留在府里，哪里都不许去。外边风大，别受了凉。夫君放心，宁儿一定在家里乖乖等你，你也要万事小心。等我回来。兵部尚书阴险毒辣，手段下作，怎么可能让你一个人去冒险？夫君，我这就来陪你。好闷啊，不过只要能护着夫君，这点苦算什么？顾千庭进入伏击圈了，等会儿放火箭，把这30万担粮草和顾千庭那个残废一起烧成灰烬，一个活口都不留。夫君小心，崖上有埋伏，举盾护粮。宁儿，挡我者死！谁敢伤他一根头发，老子将他9族挫骨扬灰！别宁儿，别看血，有夫君在。夫君，左后方有3支暗箭，右边3个死士在绕后偷袭。宁儿，伤着没有？谁让你来的？你知不知道刚才有多危险？你要是出了事，让我怎么活？夫君，对不起，可是我要是不来，谁给你做眼睛啊？我不能失去你，死也不能。你这傻丫头，真是要了我的命。好，以后我们夫妻生死同穴，再也不分开。什么？300死士都没要了顾千庭的命？沈万金那个老匹夫，竟然把几10万担粮草全捐给了顾千庭！大人，有了这批粮草，顾千庭在军中的威望已经如日冲天，咱们压不住了。既然粮草拦不住你，那就直接在皇上面前告你谋反。顾千庭，那封伪造的通敌信已经放进你侯府的书房了，明早就是你的死期。放进去了，我亲手把那封信塞进了将军书房的暗窟里。尚书大人说了，只要明早禁卫军搜出此信，我全家就能脱离剑籍，远走高飞。这兵部尚书还真是百折不挠。怎么了，宁儿？夫君，咱们玩个藏猫猫的游戏好不好？宁儿，现在不是胡闹的时候。他怎么这么软？
这么像，哪怕他现在要天上的月亮，我也给他摘下来。就玩一局吗？我带你去找尚书大人送给咱们的大礼。尚书，兵部尚书。嗯。夫君，我知道尚书大人私宅的金库地址，还有他真正通敌的密信藏在哪儿了。我在落款处画一个尚书的私章标记。既然他这么喜欢栽赃，咱们就原样送回去，让他自食其果。宁儿，你真是我的福星。将军，有人举报您私通外敌，卑职奉旨搜查，还请见谅。得罪了。回禀将军，什么都没有，这纯纯的诬陷您啊！统领大人，那接下来是不是该去兵部尚书大人府上搜搜了？本将刚才顺手抓了个内鬼，他说兵部尚书大人府里藏着不少惊喜呢。真不要脸，还通敌！就是，陷害，这是栽赃，栽赃，老夫冤枉啊！就是。三皇子救我，殿下救我！我所做的一切，当年落马坡的毒计，全都是为了削弱顾家兵权，扶持您上位啊！我的小福星，可是又捕捉到了什么？夫君，幕后主使是三皇子。兵部尚书那个废物已经暴露了，顾千庭绝不会善罢甘休。传本王密旨，即刻封锁九门，关闭皇宫。顾千庭意图弑君谋反，即刻抄家，格杀勿论。是。顾千庭弑君谋反，证据确凿，即刻抄家，格杀勿论。苏木，母亲，千庭已经去调兵了，我们得先保住自己的性命，快随宁儿躲起来。宁儿，祖母老了，别管祖母，你快从后门跑。这怎么行？祖母，我们一起跑。好孩子，快走！走吧，宁儿。放心，你娘我也不是泥捏的，今天就让他们见识见识，我顾家只有战死的鬼，没有卖主求荣的孬种。娘，祖母，我去找千庭救你们，等我。叫！夫君，你快回来！还想跑？去死吧！宁儿，我回来了。夫君，祖母母亲还在府中，他们很危险，调兵成功了吗？顾千庭，你再往前一步，本王就杀了这老东西，让他们全都背上弑君篡位的骂名。原来如此，你竟用这些将领的家眷做威胁。诸位将士，三皇子残暴不仁，
他将你们的妻儿老小关押在城郊的红枫林，妄图以此逼你们卖命。你们大可放心，玄甲军会立刻将各位的家眷悉数救出。玄甲军，去！是。你们在干什么？这个疯婆子分明是骗你们！沈宁，你这贱人竟敢坏我大事，我杀了你！臣等受三皇子蒙蔽，愿随顾将军平定乱党。不可能！顾千庭、沈宁，既然本王得不到这天下，那你们就陪我一起下地狱吧！宁儿，活下去！夫君，你醒醒！宁儿没伤着就好。夫君。传朕遗诏，封顾千庭为摄政王，辅佐太子登基。一切尘埃落定，侯府平安无恙，我儿大难不死，一切都好起来了。也是时候给宁儿办一场真正的震惊天下的10里红妆大婚了。你们这量的是什么东西？尺寸根本不对。王爷恕罪，奴婢都是按规矩量的。哼，都退下，本王亲自来量。夫人别动，量错了尺寸，喜服穿着可就不舒服了。宁儿的腰怎么又细了？是不是最近没吃好？不行，今晚必须让厨房炖10个猪蹄。这尺寸，大婚那天的喜服必须做得再严实一点，领子要高，绝不能让别人看去1分1毫。谁能想到，当初那个替家的小可怜，竟成了权倾天下的摄政王妃？宁儿，你终于完完整整属于我了。夫君，我爱你。宁儿，春宵苦短，给我生个小宁儿好不好？